定闹钟多睡了1个小时，错过一票货。老客户那边今天还有一车单边去镇江的，早上8点钟给我发的消息。他知道那时候我正在睡觉，没好意思给我打电话。等我9点来钟醒来给他回电话的时候，已经走掉了。不过还好，没多会儿我自己找到了一票，现在已经开始装了。趁着装货时间解决一下个人卫生问题，洗洗牙、刷刷脸。早上产暖吹了2个小时，现在水热得很吧。还没洗漱完，货就装好了，这个速度也忒快了吧！不过也难怪，一共就11个托盘，看这个情况，绑都不用绑，撑杆也不用打，一卷一卷的无纺布放在托盘上缠起来的，绑也没用，开慢点就好了。这个货不错，没有单子，直接出发。全程92公里，还是要走许村南上高速。其实走下沙东上高速也可以，但是潍海北路那一段红绿灯太多，车流量又大，不好跑，所以我一般都是走许村南上。这个右转弯停车3秒再起步，也不知道是哪个老几设计的，真的合理吗？如果是红绿灯，我到斑马线前突然停下来，后边的小车不知道规则是不是很容易追尾？越过第1道斑马线，道路中间还要停一次。这个时候右侧路边如果有行人，看我停车以为是让他的，过马路到视线盲区，我刚好停了3秒准备起步，是不是很容易发生事故？也不知道这个规则是怎么过审的。我不明白，你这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又到这个熟悉的路口了，今天比较幸运，没有堵车，直接通过。我喜欢从许村南上高速，其实还有一个原因，只是不方便描述。经常跑这边的兄弟应该可以理解我的意思。完了，到路口斑马线绿灯直接跳红灯，一脚急刹定在这里，也不知道后面的货有没有倒掉。不过托盘比较矮，货有轻，缠绕膜缠起来的，应该问题不大，到地方再说吧。中午12点半，刚好赶上厂里休息时间，跑一圈没找到收货人，先把飞翼打开看看货，万一倒掉了，趁这个时间给它摆一下。呀，还挺稳的嘛，别说倒了，都没有错味。叉车师傅还没来，先找地儿埋个雷去。嚯，这速度也太神了吧！给阿丽丽做个蛋糕的时间，货都卸完了，现在才1点来钟，下午肯定还可以再搞一趟。停车也不用愁，来的时候我都踩好点了，厂门口路边都是车，人家能停我也能停，就没必要舍近求远了。这个位置比较宽阔，不影响交通，停一下应该没问题。已经干了一趟，也就不着急了，饭是铁，人是钢，找地儿解决一下温饱问题。前方不远就有好几家，几百米的路程对于我这个大长腿来说，3步2步就到地方了。这个菜单有点拿不住啊，还是这个比较靠谱，搞个大份的土豆肉丝盖浇饭，热气腾腾，看着还不错。刚吃2口找到一票货，还是个急茬，货主说要尽快赶过去，师傅们都在等着呢。把饭打包一下，到装货地再吃吧。没办法，货主是上帝，只要有活干就好。